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明镜焦点节目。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敬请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并请开启右上角的小铃铛，这样如果有新的节目发布，您便能第一时间收到通知。接下来就请您一起来关注今天的焦点新闻。自去年10月中共二十大期间，前中国国家主席胡锦涛因为不明原因遭到假离会场，被官方解释为健康因素。此后，胡锦涛的健康状况便备受外界关注。近来有知名时事评论人士透露，有美国媒体开始为胡锦涛写讣告，自己受访做出评价，让胡锦涛的健康状况再度引发讨论。去年10月22号中共二十大闭幕会上，原先坐在现在国家主席习近平旁边的胡锦涛突然被两名工作人员搀扶离场，原因不明。过程当中，他一度错拿习近平面前的大会文件，似乎有话想说，但是却被及时阻止。走之前再次的将手伸向了习近平的背后讲了几句话，后者转头点了几下。对此，中国官媒新华社的推特在英文官方账号发文解释说，新华网记者获悉胡锦涛坚持参加闭幕，尽管他最近一直花时间休养生息。推文还写道，当他在闭幕会议期间身体不适时，工作人员为了他的健康状况着想，陪他到会场旁边的房间休息，现在他好多了。当时新加坡国立大学中国政治专家吴木兰受访时告诉法新社，有关胡锦涛健康出问题的揣测已经流传多时。他说胡锦涛已经明显的老化，2012年交班给习近平时，似乎已经有一些像是巴金森氏症的症状出现。吴木兰指出，胡锦涛2015年另外一次公开露面时，双手已经明显的颤抖。自那之后，胡锦涛便鲜少露面。最后一次现身是去年江泽民逝世的时候，胡锦涛赴解放军总医院的告别式来为江泽民送别。之后，胡锦涛就并未再公开露面过了。已经高龄80岁的他，生死行踪成谜，甚至出现了胡锦涛过世的传闻。对此，知名时事评论人士邓玉文近日来在前身为推特的 X 上面发文爆料，指称某美国主流媒体正准备给胡锦涛写讣告，访问他如何评价胡锦涛，因此他认为胡锦涛可能真的快不行了。除了邓玉文的爆料之外，一位任职于中国社交媒体公司的网民更透露，近日来公司正在重新整建网页，准备将网页改为以灰白的方式来显示，而且中国短影音软件抖音的点赞图示也由爱心转变为蜡烛的图示。这种大规模的默哀举动仅于中国国难以及重大纪念日才会出现，如今种种迹象更加起人疑窦，但是由于无从查证，让人不免怀疑胡锦涛目前是否仍旧健在。过去六个月来，中国经济有一连串的坏消息，包括 GDP 增速缓慢，青年失业率创新高，外商投资低迷，出口跟货币疲软，以及房地产行业陷入危机。美国总统拜登将这个世界第二大经济体描述为一颗滴答作响的定时炸弹，并预言中国国内的不满情绪将与日俱增。中国领导人习近平则反击说道，中国经济韧性强，潜力大，活力足。那么拜登跟习近平谁是对的呢？ BBC 31号发表了一篇题为中国经济是一颗定时炸弹吗的评论文章，针对上述的问题指出，通常情况下答案可能介于两者之间。也就是说，虽然中国经济不太可能在短期之内崩溃，但是该国面临着巨大且深远的挑战。中国经济问题的核心是房地产市场，直到最近，房地产仍然占了中国全部财富的三分之一。20多年来，随着开发商掀起私有化的浪潮，中国的房地产行业蓬勃发展，但是危机在2020年袭来，全球疫情的爆发跟国内人口萎缩都不利于持续的建房计划。
政府担心中国会出现2008年美国式的崩溃，于是对开发商的融资设限以去杠杆。但是这很快导致了许多房企欠下了数十亿美元的债务，却无力偿还。现在民间住房需求大幅的下降，房地产价格暴跌，这让摆脱了三年严格新冠疫情限制措施的中国房地产业主变得更加的贫穷。资产管理公司法盛的亚洲首席经济学家加西亚·埃雷罗说道，在中国房地产实际上就是你的储蓄。不过这也意味着跟西方国家不同，中国在疫情之后没有出现消费热潮或者是重大的经济反弹。加西亚·埃雷罗表示，有一种观点认为在清零之后中国人会疯狂的消费，他们会去旅行，去巴黎把埃菲尔铁塔买下来，但实际上他们知道自己的积蓄正在受到房价下跌的冲击，所以他们决定留住手中的现金。一些经济学家认为，这种房地产之痛需要数年的时间才能够缓解。房地产危机也凸显了中国经济运行方式的问题。中国在过去30年当中的惊人增长是由基建所推动的，从道路、桥梁、火车线到工厂、机场跟房屋，无所不包。然而，一些经济学家认为，这种方法开始走不通了。问题的关键在于，中国可以消耗的产能是有限的，否则将开始浪费金钱。这个国家需要另辟为民众创造繁荣的方式。澳洲工商管理学院新加坡分校经济学教授法塔斯认为，中国正处于一个转折点，旧的模式行不通了，但是如果要改变重点的话，你就必须要进行认真的结构跟体制改革。比方说，如果中国希望金融行业能够刺激其经济，并且跟美国和欧洲来竞争，政府首先必须要大幅放松监管，将大量的权力让渡给私营企业。但是实际情况却恰好相反，中国政府加强了对金融业的控制，斥责银行家西化的享乐主义，并且对阿里巴巴等大型科技公司展开整顿的行动。这也反映在青年失业问题上。在中国各地，数以百万计受过良好教育的毕业生难以在城市地区寻找体面的白领工作。七月份发布的数据显示，16岁到25岁的年轻人当中，有 21.3% 的人口失业，创下了历史新高。下一个月，官方就宣布将停止公布这些数字。法塔斯教授认为，这证明了一个僵化的中央集权经济难以吸纳如此多的劳动力。当你想要建造一座新桥时，自上而下的系统是高效的，但是当大桥已经建成，而人们仍然需要找工作时，这个体系就显得伟大不掉了。经济方向的转变需要政治意识形态的改变，从中国共产党最近对社会生活的控制跟习近平的党内集权来看，这似乎不太可能。领导层可能会说，这毫无必要。在某些方面来说，中国是自身成功的受害人。只有跟前些年的惊人高增长率相比，目前的增长率才算得上缓慢。自1989年以来，中国的平均年增长率约为 9%， 到了2023年，这个数字预计将会降到 4.5% 左右，这是一个很大的降幅，但是仍然远高于美国、英国跟大多数的欧洲经济体。有人认为，该数字对中国领导层来说正好适合。西方的经济体倾向于通过民众消费来拉动经济，但是北京对于这种消费主义模式抱持着谨慎的态度。它不仅被认为是浪费，而且是一种个人主义。推动消费者购买新电视、订阅新媒体服务，或者是外出度假，可能有助于刺激经济，但是这对于中国的国家安全，或者是跟美国的竞争几乎没有帮助。从根本上来说，习近平想要增长，但是不是为了增长而增长，这可能是最近半导体、人工智能跟绿色技术等尖端产业最近蓬勃发展的原因。这一切都使中国保持全球竞争力，减少对其他国家的依赖。而这个想法也可以解释政府对经济衰退为何反应有限。到目前为止，他只是做了一些小修小补，比方说放宽融资限制或者是降低利率，而不是用海量的资金来救市。
虽然在华外国投资者忧心忡忡，希望政府尽快的采取行动，但是政府负责人似乎在玩长线游戏。他们知道从纸面上来看，中国仍然有巨大的增长潜力。它可能是一个经济强国，但是平均年收入仍然只有12,850美元，将近 40% 的人口仍然生活在农村地区。因此一方面不受选举周期的束缚，使得中国可以并将会有更多的时间从长远的角度来考虑问题。但是另一方面，许多经济学家认为，威权政治体制跟匹及于高收入国家生活水平所需的那种灵活开放的经济并不相容。习近平可能将意识形态置于有效治理之上，或者是将控制置于实用主义之上。对于大多数的人来说，在经济形势良好时这样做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当中国走出3年的清零政策，许多人苦于找不到工作，家庭住房价值暴跌，情况就不同了。让我们回到拜登定时炸弹的比喻，他暗示的内乱，甚至更严重的是通过铤而走险的外交政策行动来予以应对。不过目前这些纯属猜测，中国过去曾经历跟走出过许多的危机，但是毫无疑问的是，中国领导层现在正面临着一系列独特的挑战。而对于这样的挑战，中共当局对外态度基本是乐观的。中央社报道，人民日报29号头版刊登一篇题为如何看待中国经济恢复波浪式发展曲折式前进的报道，剖解当前中国经济。而这个标题便是引用了7月24号习近平主持召开中央政治局会议判断中国经济形势跟工作时所表示的。他说，疫情防控平稳转段之后，经济恢复是一个波浪式发展、曲折式前进的过程。中国经济具有巨大的发展韧性跟潜力，长期向好的基本面没有改变。对此，人民日报旗下微信公众号侠客岛发文进一步的解释，经济恢复期间出现波浪跟曲折在所难免。从内部来看，总体需求不足是目前经济运行面临到的突出矛盾。一些企业经营困难，发展预期偏弱，而今年需要在城镇就业的新成长劳动力高达1662万人，规模创下近年新高，青年人的就业压力较大。从外部来看，世界经济增长动能不足，全球需求疲软，美欧国家正经历几十年来少见的高通膨，一些发展中国家则受到债务困扰等内外环境结合，导致目前中国经济发展遭遇波折。文章指出，中国经济从来都是在攻坚克难当中发展壮大的，这既是历史的规律，也是经济的规律。要提振经济，关键是着力扩大内需，提振企业信心，筑牢民生之基。当中特别强调要坚定信心，做好当前的工作，信心比黄金更加宝贵。作为世界第二大经济体，世界人口第二大国，中国规模庞大，而且与全球经济密切相连的经济，目前仍然在发展的危机，使得外界的观察家跟研究者面临到一个重大挑战，这就是如何在中国的资讯不透明进一步加深的情况下，向他们的受众及公众清楚明了地说明中国的问题以及问题的由来跟预后。他们正在奋力应对这种挑战。美国之音报道，英国电讯报上个礼拜的一篇评论标题，中国濒临经济和社会坍方，显然道出了眼下萦绕众多观察家心头的一个话题。尽管许多评论者在尽力避免这样的直言不讳，但是他们难以回避这样的问题。中国的问题到底有多严重？美国报道工商新闻的市场内线人网站8月29号发表的一篇长篇分析报道的标题，似乎表达了外界观察家跟评论家的一种广泛共识。中国正在想方设法竭尽全力隐藏其经济动荡的规模。市场内线人的分析报道提到，中国当局在青年人失业率超过 20% 之后，宣布停止发布相关的数据。虽然此事被媒体突出的报道，但是却没有让长期观察中国的人感到意外惊讶。
多年来，中国各方面的经济资料纷纷神隐，从出口到水泥产量之类的报告纷纷消失，或者是变得如此扭曲，以至于不再有用。而就理解中国经济的结构性病症来说，这些资料可以说要比年轻人失业率的资料更为要紧。资料的消失并不是起源于经济增长放缓，许多国家在经济情况不好的时候也继续发布经济的资料。中国的经济资料消失的原因是因为习近平的中国是一个把意识形态放在经济增长之上的国家。市场内线人的分析报道进一步解释说，中国经济资料透明度的高低一直跟政治形势的起伏同步。如今习近平跟中国共产党公开提倡过去的一些强硬做法，经济资料就随之消失。这种日渐增强的黑箱作业，一个最令人感到担忧的例子来自于房地产业。中国的房地产市场占据国内生产总值的大约 30%， 是中国经济的基石。然而这个行业也是自去年年底以来关键资料消失的行业。中国眼下的经济危机是多方面的，但是最显眼的是房地产业的危机。规模庞大的房地产业的危机传染扩散，引发了一系列其他产业，包括金融业的危机。其他国家先前也发生过房地产业的危机，但是中国的情况与众不同，富有中国特色，因此危机情况也比其他的国家来得更为严重。专门报道工商金融新闻的美国彭博社23号发表的一篇分析报道，试图以最清晰浅显的语言跟资料来为其受众提供一幅一目了然的画面，来展示中国眼下的房地产业跟整体经济危机的来龙去脉。分析指出，从很多方面来说，当前的房地产危机都是政府自己造成的危机。中国20世纪90年代的财产私有化，创造了该国历史上最大规模的财富转移之一。企业家抓住了这个机会，从银行大举借贷，繁荣激发了地方政府、全球债券投资者跟中国中产阶级的活力。房地产在中国经济当中发挥了巨大作用，在鼎盛时期，该行业直接跟间接的占了国内产出的大约四分之一，占了家庭资产的将近 80%。 虽然种种估算各不相同，但是算上新房、现房以及未售出房，该行业2019年的价值约为52万亿美元，约为美国房地产市场规模的两倍之多。中国经济出了大问题，这不但是海外观察家、研究者们的共识，而且也是中共当局以含蓄扭捏的方式所承认的一个问题。7月24号，中共最高权力机构中共中央政治局召开会议，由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主持。中国官方媒体报道说，会议指出，当前经济运行面临新的困难挑战，主要是国内需求不足，一些企业经营困难，重点领域风险隐患较多，外部环境复杂严峻。中国经济诸多严重问题集中的爆发，也让海外的观察家跟研究者不得不进行反省。问题如此之多，如此之严重，在表达自由、学术自由没有基本保障的中国国内，研究者跟观察家不能说，或者是不敢说也就罢了。但是为什么在中国国外，在民主自由的国家，研究者先前也没有给予足够的陈述、展示跟预警呢？总部位于美国首都华盛顿的智库美国企业研究所专门研究中国经济的资深研究员史建道22号发表文章表示，中国目前深重的经济问题所反映的，也是长期研究或者是关注中国经济问题的海外研究者跟评论家的失败。史建道文章的标题是中国经济学领域的失败，文章的第一段直言不讳地对自己的同行提出了非常严厉的批评。他说，中国并不是正在崩溃，中国非常严重的经济问题并不是今年或者是去年或者是过去五年才出现的，最近才发现这些问题的经济学学者没有公信力。更糟糕的是，财经金融频道的评论家在声嘶力竭地叫喊中国必须拿出有力的刺激措施，否则就是一个死。中国经济脱离正轨至少已经14年了，现在还在继续慢慢的走向完全停滞当中。
在实践到来看，太多的研究者、评论家没有注意到中国当前的经济问题。其实从2002年，也就是习近平的前任胡锦涛上台的时候就已经开始了。他说2002年将近年底，在胡锦涛准备成为中共总书记之际，中国放松了货币政策，新的工业政策出台，不再强调竞争，而是强调国家目标，跟其前任江泽民形成对照，这是微妙的。接下来就是20年的以大量举债、资源物质为特色的高速经济增长。这种经济增长一度让中国国内外很多人发财跟欣喜，也让众多的评论家喝彩。然而，这种不可持续的增长最终则走到了今天。时间到的文章结尾写道，跟2015年相比，2019年中国经济老了4年，举债也多了4年，在坏政策当中陷了4年。就把2023当作2019年吧，当初没有危机，现在也没有危机，只有失败，中国经济决策的失败，还有过去20年来自称懂得那些决策的很多人的失败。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明镜焦点节目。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敬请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并请开启右上角的小铃铛，这样如果有新的节目发布，您便能第一时间收到通知。接下来就请您一起来关注今天的焦点新闻。中国前外交部长秦刚消失在公众视野2个月，北京当局对其状况只字不提，相关的消息也逐渐消失在媒体的版面上。对此，欧洲官员罕见地表示关切，要求北京对秦刚的突然失踪做出解释。法广引述美国媒体 Political 的报道，即将离任的欧盟亚洲事务主席维根德受访谈到秦刚时表示，自己是在秦刚担任中国外交部副部长时认识他的。对秦刚上任仅仅7个月之后，就在7月份的时候被解除了职务，并且消失在公众视野。维根德认为，北京方面应该要阐明秦刚2个月没有在公开场合露面的原因。他质疑这是一个健康问题吗？还是有其他的原因，导致这位中国前外长突然从公众视野跟国际形象中消失？对此，他确实希望中国领导人能够提供更多有关所发生的事件的资讯。中国尚未解释为何秦刚上个月被免去外长职务，政府发言人不再重复之前有关于秦刚有关健康问题的说法。到目前为止，大多数西方政府都把这起事件视为中国的内政。目前秦刚仍然保留中国国务委员的头衔，但是秦刚还没有在公开场合以这个职务露过面。BBC 报道，中国全国人大常委会7月25号召开会议，宣布免去秦刚外交部长一职，重新任命王毅为外交部长。此时距离秦刚上任外长仅仅半年多，他被免职的原因没有说明。有分析人士认为，秦刚事件凸显出了中国政治的不透明，并且损害了中国的形象。巴黎亚洲中心高级研究员高静文认为，秦刚事件不利于中共在国外甚至是国内的形象。这件事情凸显出了领导层内一定程度的不稳定，可能存在的政策分歧、不专业的高层官员晋升方式，以及一定程度的政治不透明。这跟中国声称要成为推动经济、社会甚至是政治全球化的全球大国的雄心不符。在中国全国人大常委会宣布决定之前，秦刚在外交部的晋升十分的迅速，超过了一些更有经验的人士。有人认为这跟他跟国家主席习近平的密切关系息息相关。秦刚是中国改革开放之后最年轻的外交部长，在出任部长之前，他任职美国驻华大使，而此前并没有许多跟美国打交道的经验，也没有派驻过美国。他在2002年12月接任外交部部长之后仅仅3个月，就在今年北京两会当中被提拔成国务委员，出乎外界的意料之外。通常情况下，2到3年之后升任国务委员会比较合理。对此，美国巴克内尔大学国际关系教授朱志群分析，秦刚的大起大落凸显出习近平定于一尊的权力。
秦刚是习近平的爱将，他的迅速提拔跟突然消失，背后的关键人物都是习近平。朱志群认为，假定秦刚在接受检查，调查的结果可能要过一段时间才会出来，具体真相也不会完全的公布，因此他的撤职是否会牵涉到其他人，目前还难以判断。即便公布一部分调查结果，他认为也不会在很大程度上影响到中国内政。他说，中共会尽量控制这个案子对党跟政府的影响，特别是不会让这一起案件影响到习近平的名声，毕竟秦刚是习近平一手提拔的。而为秦刚发出不平之声的维根德，作为欧盟最高亚洲政策官员，他平常很少接受媒体的采访。这位中国问题专家将在8月31号从欧盟外交政策机构欧洲对外行动署亚太区负责人的职位上退休。退休前，他接受 Political 的采访，谈到欧洲跟中国的关系。在采访当中，维根德批评了北京的许多国际倡议，比方说一带一路或者是全球发展倡议，警告说他们跟欧洲所倡导的以及跟联合国领导的体系存在重大的偏差。他表示中国经常说一些东西不起作用，并且表示根据中国的解释应该要更好。与此同时，中国表示希望为世界治理做出贡献，中国必须要做出决定，是要推进自己以中国为中心的所谓全球倡议，还是要让联合国及其专门组织成为一个更有效的普遍框架。维根德上任之际，欧洲各国政府对北京的立场急剧加强。德国是欧盟跟中国的最大贸易伙伴，支持去风险供应链，以避免过度依赖中国的做法。而欧盟所有波罗的海成员国都退出了北京以前的17+1模式，该组织曾经为中国的发展而设计。在西方因为侵略乌克兰而对克里姆林宫实施制裁之后，欧洲还担心中国作为俄罗斯最重要续补生命线的角色。维根德说，对于关键依赖性、脆弱性、去风险必要性的认识，不同的欧盟国家可能会有不同的答案，但是欧盟成员国的分析仍然具有更高的共同性，而且目标也将更加的统一。今年以来，有关中国形势的坏消息接踵而至，国际媒体看好中国经济的声音突然消减了许多，并将所有的问题归咎于习近平日益集权的倾向。自由财经引述瑞士新苏黎世报近日发表的一篇题为《中国经济危机带给西方的教训》的评论文章指出，中国经济暴雷不断，包括了通缩风险、房地产巨破暴雷，以及青年失业率不断攀升等等。这些有关中国经济形势的坏消息，让之前那些认为中国超越美国成为世界最大经济体，只是时间问题的评论碰了一鼻子灰。以往自诩以亲自指挥、亲自领导带领中国东升西降的习近平，其集权的倾向更是被外界认为是如今中国经济问题的根源所在。评论指出，让中国人无法施展经商天赋的，恰好就是中共。在习近平的威权统治之下，中共的集权倾向更趋明显，事无巨细，党要统管一切。高度发展的高科技企业受到整顿，不受政府欢迎的电玩跟教培行业发展也受到质疑，过度自信的企业家们更会莫名其妙的突然消失几个月。在这一种社会氛围之下，创新精神已经荡然无存。对此，经济学人分析原因之一在于，短期增长不再是中国共产党的首要任务。有迹象表明，习近平认为中国必须为与美国持续的经济冲突以及潜在的军事冲突做好长期准备。因此，今天他强调的中国必须要追求国家伟大、安全韧性。他愿意为了实现这些目标做出物质上的牺牲，而且他想要的增长程度必须是高质量的经济增长。新苏黎世报认为，中国的政策经常是一边踩油门，一边踩刹车，人民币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
习近平希望人民币能够替代美元，而人民币也拥有这样的潜力。但是问题却在于习近平政府强力的共管，人们没有办法自由的兑换货币。在这样的情况下，除了俄罗斯之外，没有人会将宝压在人民币身上。人民币想要成为世界性的货币，前提是北京必须为人民币松绑。但是松绑绝对不可能成为习近平的选项，因为他担心民众会将大批的资产移往境外。就在习近平下令将本国民众关在家里，让他们过了三年与世隔绝的生活之后，中国民众就应该清楚地意识到，习近平已经走到了开放务实政策的对立面。而正是这一种对外开放的务实政治，让中国摆脱了毛泽东意识形态狂潮之后的经济崩溃边缘，让中国得以重新发展壮大。中共的一党专制在新建基础设施方面展现了效率，并且实现了40年来的经济快速增长，让西方许多政治跟经济精英频繁地以中国为榜样来贬低民主。但是评论最后也指出，中共的一党专制实现了40年来的经济快速成长，这的确是一个值得称道不合常规的例外，但是这个例外现象现在正走向尾声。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上个礼拜向非洲等国再度提出总计140亿美元的外援。观察人士说，这笔资金当中少数无偿金援却有助于贫穷国家重建疫后的经济，但是多数仍然属于有息的贷款，如果利息不低而且附带条件，对非洲等国的吸引力恐怕不高。他们还说，在西方民主阵营加速围堵中国的地缘态势之下，习近平为了保护政权，拉拢非洲的金钱外交攻势，就算是一笔赔本的生意，也不得不撒币。美国之音报道，习近平24号在南非的金砖峰会上公开宣示，中国已经成立总额40亿美元的全球发展跟南南合作基金。中国金融机构也将推出100亿美元的专项资金，来落实全球发展倡议。其中属于无偿外援的40亿美元基金，并非是新增项目，而是从2015年首期的20亿美元逐年扩增而来。中国去年底才刚免除了十几个非洲国家截至2021年底到期的23笔无息贷款债务，虽然并未揭露总额，但是这个发展凸显出了部分非洲国家已经穷到还不出债的地步。另外，中国对非洲大举放贷十多年之后，近年来也努力地摆脱陷于部分穷国与债务陷阱的恶名。比方说，非洲小国吉布地因为还不出债，被迫让渡港口来抵债，让中国来设立军事基地。在这个前提下，习近平为什么还要在非洲大撒币百亿美元呢？中国领导人习近平在金砖峰会上再提出140亿美元的外援。观察人士说，这笔资金当中少数无偿金援却有助于贫穷国家重建疫后经济，但是多数仍然属于有息贷款，如果利息高还款期低，恐怕不具吸引力。他们说，面对到欧美阵营的地缘围堵，习近平为了保住政权，不惜赔本撒币，以金钱外交的攻势来拉拢非洲等国。有分析说，欧美等大国仍然在非洲竞逐地缘影响力，中国此时不可能缺席。而非洲等发展中国家受疫情重创，现在对于资金的需求着急，中国也应该要履行大国的义务，伸出援手。只不过，习近平最新提出的这一笔金援当中，真正能够帮到非洲等国的无偿外援或者是无息贷款只占了极少数，多数仍然是必须要偿还的有息贷款，利率可能低到 2%， 或者是高到 10% 都有。根据国际资料库 ADATA 的统计，中国在2000年到2017年对全球165个政府总额达到8430亿美元的贷款当中，只有 5% 属于无息贷款。另外，根据美国波士顿大学的统计，中国国有银行在2000到2020年之间总计借给非洲国家1600亿美元，其中无息贷款的占比也相当的低。
对此，总部位于伦敦的智库查塔姆研究所非洲专案负责人威恩斯表示，非洲对于资金的需求仍高，但是中资的吸引力已经不复往日。据他的统计，中国对于非洲的借贷于2016年达到295亿美元的高峰之后，就只落到2019年的76亿美元。而且过去中资去较大型基建的放款模式也不再可行，必须务实调整，并且转向可刺激增长、提供附加价值或者是加速工业化的中小型企业。威恩斯认为，最大的转变是中国在约翰尼斯堡金砖峰会上的清楚宣示，中国深知非洲必须要加快工业化进程，减少基建。北京也认知到，给要求基建的非洲人开共白支票，也就是提供巨额资金的做法不再可行，一方面也是因为中国的经济紧缩。他说，非洲对中资的依赖仍然很深，因此这笔金元对于部分决策理性并且能够缔造经济增长的国家来说注意颇大，但是对于一些已经过度借贷而且经济停滞的国家来说，可能只有借新债还旧债的功能，如果再盲目的举债，恐怕会落入跟吉布地一样，必须要让渡国有资产或者是靠开采矿产等天然资源来抵债的窘境。比方说，非洲国家当中，尚比亚、伊索比亚跟加纳等国目前已经债台高筑，急需跟中国进入债务重整的讨论。目前旅居马来西亚的南非国际事务研究所中非研究员江诗伦也同意，非洲各国管理贷款的能力不同，因此这一笔中资外援能够给非洲各国带来的效益也各异。同时，中资的借贷模式也必须要调整，不再集中对于国际的大型基建放款，而是进行在地化松绑，聚焦中小型民企的资金需求。因为一些具有增长潜力的地方企业，可能仅仅需要几百元的美金，就可以创造出更多的价值。他说，贷款本身是中性的，借贷方无力创造更大的资金效益，才是债务危机的源头。江诗伦认为，中国经济是正滑坡，还是陷入到转型阵痛期还有待观察。但是，就算增长确实放缓，此时中资转向投资经济还在起飞的非洲也相当的合理。因为如果投资标的对了，报酬可能比投资中国更加的可观。更何况，中方也有扩大采购非洲产品的计划。江诗伦表示，中国采购非洲制产品的决心越来越坚定，他们已经设立采购管道，并且透过这个方式也可以说明非洲积累外汇，并且有能力返还贷款，所以中国采购非洲资源推动双边贸易的力道也越来越强。根据总部位于北京的瑞纳新国际咨询公司执行长瑞婉杰透露，中国多年来对非洲提供的外援形式相当的复杂，有不需还款的金元，也有合资企业的股权结构，或者是无息及有息的贷款。其中，中国输出入银行提供的贷款通常利率可以低到 2%， 还款期可以长到20到30年之久，非常的优惠，但是金额偏高，也多用于大型交通或者是电厂基建。但是其他中国商业银行提供的贷款利率就可能高达 7% 到 10%， 端看各项目的风险跟各国的经济条件。因此他说，中国新增的这一笔百亿资金会对非洲带来多大的效益还有待观察，因为部分国家的贷款意愿偏低，即便他们处于急需资金来刺激增长的两难当中。而且中方在放款时也强调双赢，要兼顾中国的经济利益，比方说提供中企制造业入主非洲的商机，同时中国也偏向跟非洲国家的政府合作而非民间。因此，瑞婉杰不认为中资会减少对基建项目的贷款，因为许多非洲国家领导人，包括一带一路沿线国家，仍然积极向中国招手，希望能够提供资金来建设基础设施，刺激经济。他说，不管是基建，还是中方最新允诺支援的中小型加速工业化的专案，流向非洲的资金越多越便宜，还款期越长，对非洲的就越为有利。至于中国是否借着金砖国家来拉拢反美势力，威恩斯说，
虽然非洲各国长期有不结盟政策，在美中之间选边站的可能性不大，但是大国持续在非洲进驻地缘影响力，中国当然也不能够轻忽。威恩斯说，中国对非洲的金援比较谨慎一些，但是他还是得着眼地缘政治。欧美国家正在加大力道，在非洲进驻影响力，所以中国不宜在此事大幅减码，特别是当非洲人不断地要求中国扩大交往之际。位于南台湾高雄的中山大学政治研究所助理教授黄伟豪也直言，中国对于非洲的贷款就是金钱外交，是一种收买盟友的传统套路，目的是在拉拢更多的反美势力。他说，中国的外援以贷款为主，他们也意识到这笔贷款其实赚不了钱，是一个赔本生意，所以他们内部有进行调整。可是在这一两年来，不只是美国，很多美国的盟友对于中国的围堵态势持续在增强，那中国可能也要去寻找他自己的盟友，这是一个蛮传统的做法。黄伟豪说，中国如果提供非洲无偿外援或者是优惠贷款，收买的成效较佳，但如果是一般贷款，甚至沿袭旧思维，收取的利率高于世界行情，甚至附带苛刻的条件，比方说要引入中企或者是中国劳工，恐怕对非洲不具吸引力，也容易引发各国民意的反弹，徒增各国的政治动荡。他说，中国的经济紧缩，地方政府普遍缺钱，但是中央财政仍然充裕。在习近平保政权优于保经济的思维下，对于非洲的金钱外交就算是一笔赔本生意，他也不得不撒币来扩大朋友圈，应对西方民主阵营对中国崛起的围堵。谢谢您收看民进新闻台，敬请您点赞、分享、订阅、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点击节目内容简介里的 PayPal 链接支持我们。